先拜地官大帝，那这个来拜咱将来主席五里千岁。新义区永吉里长陈永昌用麦克风强力广播，呼吁五分埔商圈的商家尽快前来捻香拜拜。每年农历七月，当地知名的静安宫都会举办中元普渡，但是今年比较不一样，现场不再那么烟雾弥漫了。所以我们就配合我们政府的这样一个政策，我们就捻香。我们仍然有七个炉，但是我们以前是每个炉有三炷香，但是呢，现在我们每个炉只有一炷香，所以这样也就从香的量来讲了。那个金子呢，我们是提倡用那个以米代金，用这个米来代理这种金子。这个这方面民众也慢慢熟悉了，我觉得这样子一个政策，我觉得我们务必要来配合。永吉里长陈永昌与静安宫主委徐富盛为了响应政府捡香与以米代金政策，特别把大柱香减量，原本在每个炉都会点上三大柱香，现在只变成一柱。里长为此还特别向静安宫神明五年千岁寡龟寻得同意，看得出静安宫相当重视这件事。我们很支持这样的政策啊，真的的确，这个真的的确是要大量的在推广减量，我觉得我们乡亲都能这样的配合，我也非常给感谢乡亲的配合。减香以后，也有现在公庙也说自办哦，以米代金的方式，不是政府在补助米，由他庙里自己去购买一些米来普渡就是，或者给信众民众去拜拜。除了捡香，现场一叠叠麻布袋盛装的白米，是静安宫添购要让信众以米代金的白米，也获得信众响应。政府推广环保，公庙积极响应，信众也能配合，在祈求神明庇佑的同时，也兼顾了环保节能。开播大台北数位新闻曹德华采访报道。